亲爱的各位弟兄姐妹们，大家新年好！再说一遍，大家新年好！我们男女老幼给大家拜年了，但是等一下，我们要特别请出潘师母、潘老师母、潘伯母，因为这样的话我们就全乎了，五代同堂，给大家贺新春，请。掌声谢谢我们的潘伯母。首先在这里让我们把从主而来的平安健康和喜乐，特别是甘甜，送到每一个人的手里。现在是我们送糖的时间，送糖喽！Thank you.
情给大家带来祝福，我相信我们在座的都会在新的一年里平平安健健康康，跟潘国武一样健康快乐平安，谢谢。那么因为今天的节目呢是这样，时间有限，但是我们要做的尽量做的精彩。我们一个小朋友很小很小，他呢愿意用吉祥话来送给我们在座的爷爷奶奶叔叔阿姨哥哥姐姐和小朋友们，现在我们有掌声欢迎黄以乔来。告诉大家你几岁了？四岁。哦，四岁。来，掌声先送给他，四岁的小朋友，很祝福。好的，你要给大家，哎，妈妈呢？妈妈快来 ，Vicky。你要过来吗？在这边，我们一人坐一边。来，给他一鼓励哈，来，呀，先跟他，爷爷奶奶、叔叔阿姨、哥哥姐姐、弟弟妹妹，拜年了。摔倒，所以呢可能从台上跳到台下，后面的人呢可以站起来看，因为他的舞跳的实在是太过精彩了。那么现在呢就开始了，尝过主恶的滋味还有什么更甘甜呢？一生最大的祝福就是有耶稣住在我里面。
深深相信，祝你安眠，你的朋友，因为耶稣在我里面，我能有你陪一天，困难都将去，我靠住在你。所以再一次把掌声送给他，谢谢他。所以在新的一年，不管我们遇到了什么困难，有主耶稣在我们里面，我们什么都能战胜，对吗？对。好，下面的节目就交给我们 Greenick 的小组。你们听过串烧吗？就是把很多好听的歌、圣歌串到一起。那么就把下面的时间交给 Greenick 小组。他们有个合唱串烧，哎，时间紧迫，请大家这个节目接得紧一点哈。下面是英文堂的这个一个叫做短剧和歌曲准备，英文堂的准备好了没有？出什么事了？没关系，我们是同乐嘛啊。来，请上。Thank you.
之后才知道何为串烧，就是男女老少星光大道，阿门。好，我们请潘牧师上来好吗？潘牧师啊。
没有你这个控制好，不能控制好。好，那今天呢，我们今年呢，我们这个节目特别多，谜语也特别多。除了我们之外呢，还有那个华林桥的也有谜语啊。那我们现在今天很快啊，我们大概有五六十个谜语啊。忠孝仁爱信义和平，往下边。好，打台湾一个地名，是谁说的？好，男神你中奖了。咱们那个在哪里？是那个有红包的，红包在哪？红包在哪里？好，得奖。好，巴德是桃园市的一个地方啊。好，退潮打台湾一个地名，哇，你们怎么夫妻打呢？好，西直是在新北市，是不是？好，拆信打中国一个地名，台风，谁第一个出来的？台风，这位是谁来着？好，你中了啊！台风，好，下边，我你们很聪明啊，这个有难度的，除非你了解中国的历史啊。祖籍邯郸，打本堂一人名，邯郸是以前谁说的？对，赵根生，赵国是邯郸，邯郸是赵国的这个首府。赵根生，这个谜语有难度。赵根生中，哇，你们很聪明啊！还下边，后边是谁打的？是姜小平是吧？好，高邮的咸蛋很有名啊。高邮中，好，咱们下边登月探秘啊，打一个本堂一个人名，是一个女生姐妹的名字。登月，高小雨，是谁中的？你中了，好，高小雨，你高中的话就晓得宇宙啊，好。下边，统管天下，猜本堂一人名。哇，统管天下，这权力何等之大！谁呀？王启明。王启明不是，王启明是皇上救济百姓那是。高宇全，你中了！哇，宇宙天下，权力无比，中了哈。花展，花卉展览打本坛一个人名姐妹的名字。樊平不是，盛广安也不是。好，那我们就过了啊。陈丽华，对了，陈丽华。陈是陈列，美丽的花朵。好，中了，好。好，耶路撒冷旧城打本堂一个人名字，我在这等英文堂都准备好了呀。好了啊，最后这个一个高等谁？那我出谜底了，就轮空。陈西安，西安，那你没有猜中，我很遗憾。好了，我们鼓掌欢迎英文堂节目好吗？Thank you.
看来有生意呢，常常是有点小瑕疵，这也是主所允许的，因为没有主没让天色常蓝，玫瑰没有刺，所以呢，他们一来我就想起来，我刚刚到美国的时候，见到一个荷兰人说 ，I don't speak English， 我就跟他说了 ，I don't speak Chinese， 就是这一代的年轻人能做成这样很了不起。这个下期节目呢是我们家乐小组，家乐小组什么小组知道吗？长辈啊，就像我这样的和比我还老的和比我还稍微年轻一点的。刚才那个潘牧师说他74，我敢跟你有一拼，我也是74。当然资格没有潘牧师老，我到今年8月份才74，现在已经迈入74了啊！好的，下面就是由我们家乐小组的呢，樊晴娥姐妹给我们来个女声独唱，《祖国，我的母亲》，大家知道啊，樊姐妹唱的相当棒，来，掌声送给她。所以要有信心啊，就是说若是你信，在信的人凡事都能。
这是主耶稣说的，对吗？那么下面呢，我们要欢迎一帮小朋友了，看到没有？啊，他们呢是中文学校的小朋友们，给我们带来两个节目，一个是儿歌，另外一个是爱的真谛。用掌声欢迎我们的下一代小朋友们。你们站在台上，我发现都挺好，就少点笑容，能给点笑容行吗？对了，你做的最好。Thank you.
有了哈，现在有了。刚才讲的听见了吗？三个老师在这里跪着，没有他们的辛劳，不会有这帮孩子的成绩，对不对？所以吧，看到他们这个带着这个腰鼓，想起了我小时候，我也有小时候的啊，别看现在老了。我小时候小学的时候就是腰鼓队的，到了初中我就是腰鼓队队长。为什么能长得高啊？对不对？所以呢，使得我这个思想不能够穿越回去，穿越回到我年轻的时候。我们在座的不管什么年纪的什么人，都曾经有过青春，都曾经年轻过。所以我们珍惜这一切，就也感谢主把我们带领到今天能够平平安安健健康康。我穿越回去了，所以下面呢，我们把时间交给飞扬小组的飞扬小组的王义良弟兄和另外一个弟兄给我们带来相声《我要穿越》。掌声不够热烈。实在是太好了！哎呀，我太欣慰了，太欣慰了！这个今天我们两个人站到这里，首先给大家拜年了啊！祝愿咱们教会的诸位爷爷奶奶、叔叔阿姨、哥哥姐姐、弟弟妹妹们、大侄子、大侄子、大侄女们，在新的一年里啊，恩高满溢，长流水，灵命成长，不老松。大家您看我们这个对我很熟悉啊，我再介绍一下，我叫王一良啊，经常性你会看到我一个人穿成这样给大家说评书，今天有点不一样，旁边多一个人，对啊，多一个人，多一个人，有很多弟兄姐妹可能对他不是很熟悉，不熟，你最好自我介绍一下啊。好啊，弟兄姐妹平安，我叫 Leo， 我是去年刚刚受洗加入丰收灵粮堂的。就是一位受洗刚刚半年的弟兄，非常的有才艺啊，这个很谦虚啊。然后就是我们今天一起为您带上场相声，那说的不好的您多包涵，您多包涵啊。为什么我们今天给您说相声呢？因为今天是我们中国人的一个传统节日，是春节，我们是春节，对不对？对。这个每个家庭啊，庆祝春节的方式不同，是你们家怎么庆祝？哎，我们家就有聚个会，包括饺子，吃个饭什么的，挺好。我们家也吃，但是我们家跟你们家有一个不一样的地方，有特点。什么不一样？我们家喜欢大家一起坐在那儿看电视剧。哎，这挺好啊，全家其乐融融的一起看看电视。哎，我就不喜欢，为什么呢？现在这个电视剧的这个题材实在是太差，我根本就不想看。为什么？电视剧挺好的呀。你听说过穿越吗？穿越啊！啊，哎，这我还真不知道，你给说说。落伍了吗？是。我给你讲讲吧。什么叫穿越啊？什么？就是一个生活在现代的人啊，因为一场事故或者一个特殊的原因，是带着自己今生的这个智慧、才学和技术，穿越回到古代，改变历史，改变世界，这么一个故事。哎，这也没什么呀。我就非常的不喜欢。为什么？完全的不真实嘛！啊，对不对？你知道我喜欢什么吗？你喜欢什么？看不出来，哎，我还真看不出来。就我这做派，就您这做派，就我这长相，您这长相不怎么样。就我这啊，你看不出来？我实在看不出来。您提个醒。啊？你说我就喜欢读圣经。哇，您还真属灵啊！我这么属灵，你都没看出来，真是抱歉抱歉，真还看不出来。我都属灵了好几分钟了，你都没发现吗？因为我刚刚加入啊，不了解。对，要多学习。是是是是。你看我这么属灵的人，我怎么看这种电视剧？对，对不对？不能。所以，但是前两天，肖牧师说我们基督徒不能脱离社会。是。啊，不能离群，我们要进入社会，改变社会。对。尤其是在媒体和娱乐上，是吧？所以最近呢，我花大把的时间在批判性的角度来看这个电视剧。是。您有什么结果？我仔细的研究啊。对。啊。
废寝忘食的看呢。哦，我容易吗？不容易。我得出来一个结论。什么结论？穿越也是有好处的。哎，什么好处？你想想，如果我们基督徒现在有一个机会可以穿越回圣经的那个时代，哎，我们亲眼看一看这些属灵伟人的作为，哎，不是挺好的吗？是，对不对？非常。哎，说那天呢，我正在啊读圣经，非常认真。哎，读圣经。哎，等等，您这是读圣经呢？我读经啊。我这不是属我很认真的读经吗？啊，知道，别瞎说。不好意思，我是新来的，我这么属灵的人，你啊，对，不好意思，我读圣经，突然之间眼前白光一现，啊，哭嚓一声，怎么了？我站的就不是我原来站的地方，哦，我眼前是一片荒芜。哎，作为外星人，您这是穿越啊？我不知道，我，您看看环境，大伙读圣经出现过这种情况吗？我不知道，看来大伙是没有。我也很奇怪，怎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对，就在想的过程中，我看前面有一片大海，好，呼噜噜一声响，这海从中间分开了，立起来两边，好几十丈高。哎，这什么情况？我对圣经多熟啊。对啊，这情况我读过呢。什么情况？出埃及记，摩西带着以色列人出红海，拿杖一敲，这海水哭刷就开来了。哦，那您穿越了。是这个穿越剧有一条定律，但凡能穿的人都得是主角。那您是主角了？我穿成摩西了。哎，这好。摩西大伙熟吗？熟。小时候在埃及长大，学的是一身的才学，40岁到旷野，又历练40年，80岁回到埃及，带领以色列人过红海，对不对？我成摩西了，我也是属灵的人了。太好。啊，圣经上也有我的一笔了，我太高兴了。是，这个时候不对，我忽然间发现有个问题。哎，什么情况？如果我是摩西啊，前面那个拿着杖的老头是谁？哎，您不是摩西吗？其实从各种情况上来看，我觉得他比较像摩西。那您到底是？我也很奇怪啊，我就开始检查一下我身上穿的什么了。您穿了什么？我低头。这儿围着一块白布啊，然后身上呢是金狮，啊，手上都有金狮。我说这是什么样的服装呢？哎，这个我倒是知道。哦，您说说吧。电视上好像看过，这是埃及人的服饰。埃及人的服饰。哦，埃及人很多呀。我是谁呢？那我这旁边有一个人，我问问他。你问问他。我说那个，哥们儿 ，Hello。哎，您等，能听不懂英文，讲中文。对，我讲中文，我怕他也听不懂啊。OK。您好。旁边人一见我，哎呦，我说怎么我说长得难看呢，还是怎么的？您不难看。废话。讨厌的啊。啊，是，咱按着词儿说呀，不许随便瞎说。啊，是按着词说。我说你长得难看，我说怎么回事？我说我想问您个事儿啊。哦，您问，您请讲。很谦卑，低着头。我说我是谁呀？你谁啊？旁边人说，哎呀，我主。您是气糊涂了吧？您是我们埃及人的王法老王吗？哦，法老王，哎，埃及的皇帝，世界四大文明古国之一，埃及的法老王。对，我当皇上了。是，哎呀，我太高兴了。但是我对圣经我熟啊。对，这点是埃及人追以色列人，最后扑嚓一下把埃及人砸红海里了。那您我不能让这种事情发生。既然我当了埃及人的法老王，对，我要打破一切的偶像，是，狮身人面像什么全都去，对，啊，全部打碎，对，集体埃及人信徒，是。但问题是兵已经追出去了，我说不行了，你们不能走啊，听不见了，赶紧，边打马我就骑着马就追呀，快回来呀，水落下来了，正喊的过程中，两边的水哭嚓就落下来了，哭嚓，啊，您又怎么了？眼前一阵门光，我又穿了。这回您可要好好想想，刚才没有准备，谁能想到能真的穿越？对，我这回有了思想的准备，我一定要好好的计划一番。是，大家都看看我这个身材，大家要知道我是一个非常文弱的人。他文弱，对，我很瘦弱呀。是，非常瘦，手无缚鸡之力。是的，没错。大家为什么笑呢？我也不知道呀。我想，我从小就有一个梦想。
什么梦想？我要当一位盖世英雄。好，武艺高强的豪杰。好，非常好。既然能穿越，我要当英雄。好，要好好想想。我拿眼币，好，大喊一声，我要当英雄。不差，我就闯入了。哎，您这位要先看清楚，您是哪位？说的是啊，我一睁眼，是我先看自己穿什么？穿什么？对不对？只见我这一身铜盔铁甲，后面背着一杆冰铁长枪，好，足有300来斤。哦，我这下我放心了。这装扮一看就是练武的呀，一定是个将军。而且我再看旁边有兵丁啊，他们的盔甲没我的盔甲好啊，说明我是领兵打仗的，对，官还不小。哎呀，我瞬间放心了，对不对？您这是穿对了。对，但整个圣经当中啊，打过很多场仗，什么列王记啊，对不对？尤其要描述，我说，首先我打的是哪场仗？其次我是哪一方的将士？我是谁呢？您到底是哪位将军？这我奇怪啊。我这只看衣服摸摸脸吧，我一摸脸上胡子拉碴，翻着这个蓄着一脸的这个虬髯胡子，哦胡子，我再看旁边人，我发现我自己的一个特点，什么特点？我比平常人都高，哦，一般人就到我胸口这儿，哦，再矮点到我大胯这儿，这个听起来挺熟的呀，对，是挺熟的，因为前一段时间我说评书啊。对，大当家战哥俩呀，大家刚听过，里边有一个身高丈二，体宽八尺，长得面目狰狞，身穿铜甲，头戴铁盔，后边一冰铁长枪那哥们儿啊，得，你缺哥利亚了，我是哥利亚，啊，哦，我正想着呢，是对面那个军队啊，分开雁别翅，排开穿一小孩，长着面如冠玉，是齿若偏飞，哦，上身赤裸，这儿扔一大兜子，我一看，那甭问呢，这是大胃王啊，哦，大胃大战。哥俩，哦，得，您穿越成将军，但是是人家里边的，我很清楚啊，我不能让这个事情发生啊，我要阻止这件事情。是，我率先向我们的大胃王投降吧。啊，好，我就紧两步要冲过去。是，可能大胃王误会了，以为我意图行刺，小男孩二话没说，抄起石头去，啪就扔出去。我一眨眼，那石头到面门就砰的一声，我又穿越了。您你好好好思考思考。是，我想了一下，对于我这么文弱的人，我是带兵打仗不合适。对，我还是当一个文臣。文臣，文臣。古语云：“文能提笔安天下，武可上马定乾坤。”对，我当一位文臣，我当个宰相。夫宝一抄，人亡一辱，非常非常好。好，我一闭眼，大喊一声：“我要当宰相！”然后我又闯，哦，再睁眼，这情况如何？四周是一片漆黑啊，地上还有老鼠。咦，我一抬手一看呢，这个手链子靠在手上。咦，这个铁链子靠手上，什么地方？这是在牢里呀。哦，哎呀，这是怎么回事？再定睛一看，因为刚开始黑眼看不清东西，你仔细凝睛一看呢，这牢里不止我，还有俩人。哎，一个长得挺漂亮的一个这个小青年，还有一个跟我一样，对，是个中年人。哦，我正要说这是哪儿啊，那小青年跟我说话，说什么？听说您做了个梦，我可以为你来解梦，我的名字叫约瑟。哎，这段我也知道，这是约瑟在牢房里为法老的广泛和九人解闷，对，给那个善长和九正来解梦。对，哦，这还是一个有历史性的场景。是，我也看见名人了，约瑟长得是挺好看的。啊，哦，好，我虽然是身在牢里，但是我要能跟他打好关系，以后出来他封我是一帮半职的，也算是为您服务了，没，对不对？对。但现在我发现一个问题呀，啊，这个人物场景不对，这个人数不对呀，啊。哪不对啊？你说这个场景里有多少人？有三个人，就是约瑟。啊，对吧？九征，对，善长，我应该是四个人呢。可是这牢里只有三个人。哎，你再说说。对啊，约瑟啊，九征，对，这个善长啊，我牢里只有四个人，为什么只有三个人呢？那个人哪去了？等等，那个人就是你呀，就三个人，没有四个。哦，我穿越成了善长或者九征的其中之一，是也行了。一个给法老管酒，另一个是御膳房的头儿，也不错，对吧？但不对呀。我圣经读的熟啊，哪里读啊？对啊，这最后这个九正他三天之后放出去了，这个善长，
啊，那我是谁呀？那你是哪位？我正想着呢，约瑟过来跟我说话呀，说啊，您那个梦我已经可以解释了，您是不是梦见脑上顶了个筐，里边有一筐大饼，然后鸟过来把你吃了？得，您是那个管那位，我是那管饭的，这要命，三天之后就，我怕疼啊，算了，一闭眼，我又窜了。我想，哎，刚才啊，实在是我太守世间，是为什么呢？窜了半天，又想当将军，又想当大官，完全为了人世间的浮华。是我很自责，我很羞愧，没错。作为这么属灵的人，我十分的内疚啊。所以这第三次，我不要浪费这个机会，是要好好学习。我要借着这个机会，好好来学习学习。你要学什么？我呢？我觉得我特别的不会传福音啊。圣经里面很，就是我见着这个人啊，我这生人我说不出话。所以您真要好好练练。圣经里有很多传福音很有能力的人呢、啊。是，我要跟他们好好学习学习。我一闭眼，我要传福音。啪，我又唱。好，您这回要先看看环境。我这回一睁眼，不错。好，金碧辉煌，一辆大马车，里边都是丝绸，这样吊着。底下是这个骡子面的这个骡缎面的这个棉垫垫在我的屁股底下，哎，这个不错。再一看身上穿金戴银，手里捧着一本羊皮的圣经。哦，当时这个可是身份象征。对呀、啊，非富即贵呀、啊，在那个时代。对，甭管怎么样，我现在是一个富人，生活条件不错。这回穿好穿对了，太好了。我再一看，又有一个问题就出现了。什么问题？我拿书这手怎么手心是白的，手背是黑的呢？哎，这胳膊也是黑的。您穿成黑人了？黑人？对。这个圣经里什么时候提到有黑人？咦，这个我也不知道，我也不懂了。再看事态的发展，我们就继续往前走。走到那儿，忽然听马车旁边有人说：“你所读的，你懂吗？”哎，我说这很奇怪，你在马车里读书，旁边一人问：“哎，等等，这段我也知道。”你又知道？对。哎，你很熟灵啊。是啊。哎，你说说。来。好，这段讲的是先知腓力蒙主呼召在路上为路人传福音的事，他是先问再讲。哦，是这样一个故事啊。虽然我没传福音，但是别人给我传，我也可以很好学习一下。是，不错。那么你知道我在里面扮演哪个角色是吗？您是那位腓力，当时呢，腓力传给的那个是那位、啊、你别含糊，你大胆的跟大家说，是传的是谁？是哪位大官？腓力当时传给的那位是？你别含糊，你跟大伙大声的说，他给谁传的？安提阿伯的一个太监。这有什么？啊，我是谁？我是太监。太监，对，我是太监。太监，太监呐，哎，这是一位非常信主的太监，啊，对，我这信主的太监他，啊，而且他还是第一位把圣经传进非洲的太监，那这真是非常好啊，对，非常属灵。但是我觉得从我个人的这个心理角度上讲，和生理角度上讲，我不太适合这个官职，那个。虽然这个不错啊，那个要不咱们还是穿了吧？我们再试试。我一闭眼，我裤衩，我又穿了。这回想跟别人学，不如跟主耶稣直接学，好，对不对？我现在看一看主耶稣如何传福音。是，这也是就是面对面的接触，我相信啊，一定会有很好的效果。对，我一闭眼，我大喊一声，我要去见主耶稣。我又穿了。这一睁眼，在一个温馨的小屋子里面。哦。里面坐着十几个人，是，这个我不能上，我不能一下来就先问旁边那人，哎，我谁呀、啊？人说你神经吗？是你有点，我先看一看情况。啊，哎，我刚才让你给过去了，是吧？我先看一看旁边的情况。屋里坐着，跑到我之外十二个人，其中有一个人非常有特点，什么特点？满脸悲苦，一脸的慈祥。是，我一看不用问了，这是我们主耶稣啊！哎，您先看起来，对不对？那跑到主耶稣，哎呀，我见着主耶稣啊！我太激动了，我心情澎湃，难以言状啊！我手都哆嗦了。我，您现在是哪一位呢？啊，对呀，我是谁呢？
我一看，刨了主耶稣之外，算上我屋里12个人。哎，这个应该是十二使徒。对，这回没问题了。十二使徒，反正有一个呀，对不对？都挺好。对，你猜，你觉得我应该是谁？猜不出来。我是路加。有可能。我还是彼得。可能。要不我就是约翰。也许。这猜没有用啊！我先看看我穿的什么，一身麻布衣服，跟旁边人穿都一样。唯一的区别就是我这个腰里有点沉。哎，打开看看，我一看看，我这腰里是什么呀？是。打开看，钱包。哎，里边有一些银子。哎，哦，这是管银钱的。十二使徒里面管银钱的是？啊、十二使徒里管银钱的哪位？又换。哎，那个犹大。犹大，那个还是穿了吧。要好，还是穿了吧，还是穿了吧。我一闭眼，又走。十二使徒都不行。当学生都没成功啊！我说我这回我一步到位。好，怎么办？你猜我，你叫什么呀？我要跟主同定十字架。好，这个主意非常。大喊一声：“我要跟主同定十字架！”砰！我又撞了。好，医生刚一睁眼，手脚剧痛，悬挂在两米多高的一个地方。哎，您与主同定十字架？我还真定十字架了，还真疼。这会儿我就没顾上疼了，我先看我穿什么。我一看旁边还俩人，是中间那我熟，刚见过。谁呀？头戴荆棘冠冕，后面有一个牌子，上面写着他是犹太人的王。哦，旁边还一个，这个圣经我熟啊。对，这一段我知道啊。这主耶稣钉十字架旁边还有俩强盗啊。对，对不对？一个强盗说讥讽主耶稣，说你要行的话，你走下去，你走下去就是神了，对不对？另一个说你都钉在这儿了，你还不知道这世界有神吗？他本是无罪之人，为我们钉死在十字架上了，所以主说了一个跟我走乐园，一个你，对吧？哦，我是其中之一。您是？太好了！哎呀，太好了！哎呀，终于让我找到这个机会。等等，您激动什么？这怎么能不激动啊？你没听我刚才讲过？您说什么？其中一个人啊，说主你是无罪的啊，就上去了。哦，一步到位。哦，一步到乐园了。是。哦，那您快说呀。我太激动了，我心潮澎湃，我都不知道说什么了。我您快说呀。我就马上我张嘴就要说啊。我这句话说完了，我就跟主去乐园。是，一步到位了。我正要张嘴啊，那边那哥们说了一句话，说你怎么能这样说他呢？他本是无罪之人。得，您说。我眼泪都下来了。我刚穿过来，我什么都还没说呢，你就把我词儿抢了。哎，不行，我不死心，我不死心，我一定要穿。你还穿啊？走！这回我还没来，你想去哪儿？是穿过去，就已经穿过去了。再一看，小山坡上都是绿草，上面有个金碧辉煌的大教堂。哦，哎呀，我说这个真太好了。这是哪？我穿着一身现代人的衣服，这不是古代呀、啊！我就往上走，我隐约听见里面敬拜的声音，哎呀，震耳欲聋啊！我说，哎呀，这么好的地方，我得进去看看去。对，一开门，哎呀，所有人都在敬拜呀，都在唱歌呀，圣灵的能力满溢呀，哎呦，太好了！就这样，我看见前面有一个讲台，上面站着三个人。哦，谁吗？特别眼熟，肖牧师。特别眼熟，特别眼熟。肖牧师啊。特别眼熟，我说我不去，我一定，我一定啊，我得去看看去。你要去，请看看。我走啊，走到跟前儿，还没穿回来呢。突然有人拍我一下，我还没看呢。谁？我一同学啊。同学说：“你怎么还在这儿呢？”我说：“我怎么还在这儿呢？我敬拜呢。”我说：“教授都走了，下课了。”哎，您坐慢了您。谢谢大家，谢谢。终于穿越回来了，天哪！我以为穿越回来教堂就是我们的丰收灵粮堂的新址呢，就在明天，对吧？好的，下面呢就由我们的初一小组呢给我们带来一个合唱，叫《为耶和华唱新歌》。别走啊，刚才我出去吓一跳，下面有更精彩的节目，漂亮的不得了的节目，别走啊，走了你可亏大了。来，下面欢迎初一小组给我们带来合唱，掌声欢迎。
谢谢盛广能把我们接下来的时间交给我们周一小组。我们是法拉盛的周一小组，我们今天弟兄姐妹在这里聚会，我们周一小组为大家献上我们的合唱，希望我们在新的2014年，在新的一年里，如同以往一样，我们一起要向耶和华唱新歌。你们要向耶和华唱新歌，全体都要向耶和华歌唱，要向耶和华歌唱，传颂他的名。我要时时称颂你的名。
确实确实这样，生命充满了希望，只因他活着。所以谢谢周一小组给我们带来这么美妙的歌声。下面呢，我们欢迎 Fresh Metal 小组，他们已经准备很久了，要给我们来一些圣经猜谜语，有请 Fresh Metal 小组，谢谢。各位爷爷奶奶好，各位牧师师母好，还有各位叔叔伯伯，各位妈妈阿姨，大家好。全体给你们拜个晚年。今天很巧，过年，刚刚才听到我们圣姊妹讲，她跟我们潘牧师同龄壮龄。今天我们要唱的歌嘛，是跟那个中文学校是撞歌啊，反正没关系，就叫好事成双好了。我们今天分成两个节目，第一个是猜谜，猜谜有两个部分，一个就是说比手画脚的，你们底下猜，等一下猜的时候请举手，我们主持人会说，哎，那位你请。如果说没有点到你，你知道你也不要讲出来好了。猜中的我们有一个小小小小的礼品送给他。然后第二个就是说他出题目你们猜，到最后我们就是有唱一首诗，就是爱的真谛，跟刚刚讲的一样。好，现在我们把节目交给我们最年轻的一对 couple 来 Andy。 好，大家平安。我们的题目呢只准备了六题，那刚才看到牧师的题目很快就被答出来，其实应该准备六十题才够。那我们就时间有限，就不讲其他的。那如果大家会知道题目的，知道答案的就在座位马上举手，那就有奖品，当然要答对才有奖品了。那一定会派发奖品给你们。那今年是马年，是以马类利的年，是很特别的年，所以呢，第一个题目就是猜圣经里面呢四个以马字或者马音开始的人物的名字，有谁知道？这先举手。那位姐妹，站起来。啊，四个要讲四个人。好，马太、马可、玛利亚，然后你是玛丽。那个马字开头，差一个。马大。哦，好，好，好，爸爸。好，冯文这位是我们的伯乐石马啊，所以啊，好，我们开始第二题。那第二题我们有一些肢体的动作，让大家猜一下。那有请古爸跟古妈来表演一下，也是猜圣经里面的人的名字啊，这个应该是大家都知道的。谁知道的赶快举手。猜一个人的名字。再一次，好，你们继续那对。谁知道？你看这牧师在笑，应该已经知道了。牧师不能作答。好，需要提示吗？好，两个字。耶稣。第一个字是古巴，一个字，古妈也是一个字。圣经里面很开头就有的哦。夏当。来啊，这位姐妹。啊。夏当。站起来。夏当。我们两个。啊，再讲一次。亚当。能不能？夏娃。好了，那给他好了，这是夏娃，不是夏当哦，亚当是夏娃。啊，太紧张抢答了，所以啊，我们还是照样给。
啊，因为刚才说不是上而是下，所以下，当然是夏天的夏。对，那我们来第三题，这一题呢是属于送分的题目。那，题目就是圣经里面最中间的那卷书叫什么？圣经里面最中间的那卷书是叫什么？举手，先举手。啊，对。啊，这时候很容易，因为我懒惰的时候都会翻开最中间，就是诗篇。对，那我们再猜下一题，第四题，第四题也是猜一个圣经的人的名字。那我们请 Daniel 使徒来牺牲他的形象的来表演一下，圣经的人的名字。可以开始了。可以开始了。好。牧师不能作答。哦，对，大卫，对，是大卫。再下一个题目呢，我们还是一个圣经的人的名字。那这个我讲出来的，就是这个比较有创意一点的，比马大大一点的人是谁？刚才牧师竟然猜不到，我真的很 surprise。不对，不对，马什么？马太，对，马太，马大大多一点就是马太啦。那第六题，那这一题呢是一个终极的题目，所以呢，我们就是出动了四位的主人，黄爸爸、黄妈妈、Tina 姐和 Amy 姐，那猜一个圣经里面的人的名字，好，地名啊、哦、，sorry， 地名，那现在开始。王一良，不仅象征厉害，参与很厉害。我记得上一年他所有题目都被他拿走了，所以今年啊，下年我要他是禁止在参与里面。我们丰收力量的人都很厉害，所以下一年我们增加那个难度。我们现在呢要小组呢献上一首诗歌，有请呢圣亚一帮我们演奏啊，爱的真理。
谢谢谢谢周一小组，都是我的弟弟妹妹，儿子女儿们，对，啊，新鲜草原是我知道，今天哦，只有一个哥哥，哥哥你慢走，哥哥你慢走，你好走。下面呢有我们的这个，因为时间关系啊，有我们的英文堂的大学生和社青给我们带来的一个短剧《奇迹》，现在欢迎他们。
很好的剧啊，我们看到瞎眼能看见，瘸腿的行走啊。那下边呢，我们继续谜语啊。那谜语呢，今年以往都是，以往都是我跟张伯伯，今年我们还多了一个陈丽华姐，陈丽华站起来好吗？张伯伯站起来好吗？这个谜语都是我们三个人编的啊。好，往下边，要抢答好吗？要快一些，再往下边，这已经猜过了。再往下边，好，哇，露底了。毕业返乡，打两个重要名字，当归、熟地。好，再往下边，举目观看，庄稼已经熟了，打一味中药，熟地。麦冬，麦冬也不是。黄芪，黄芪也不是。你拉肚子是哦，就你不是黄连，有黄我告诉你，没有疏黄那个字。有谁说了一个字，我听到了，不是黄芪，地黄是谁说的？你中了，傅立新中奖，到下边。好。但下边，正值鲜花盛开时，打本堂一个姐妹的名字。不是，我们有非常切合。鲜花盛开会有什么样一种？对，檀香。海棠算一个，还有一位，海棠算一个，来。也可以，说刚才谁说韩香的？得奖，还有一位，比这个更切合的。正值鲜花盛开时，刚才还在上班有演节目一个人，芳芳，很可惜你没有猜出来。下边，正在。分香的时候，好，下边除旧打本堂人名一个，好，威力你中了，立新，再下边，再下边，我们加快速度啊，就是进门客脱帽，打一个字，哦，这谁猜的？同时有两个，来得奖。好，再下边，说过了，过了，不上不下，打一个字，卡，谁说的卡？中奖，好，再下边，年哦，年纪写那个年纪写错了，年纪虽不大，胡子一大把，上山吃青草，逢人便叫妈。羊，谁中的？他不是，你随意发三个人，很多人都不是。再往下边，再往下边，好。啊，这个打过了，再往下边，再往下边。这是那个丽华姐妹的，一个孩子生得好，衣服穿了七八套，头上长着金头发，身上镶着珍珠宝。玉米。高姐，那个姜小平，你中了，打个植物，玉米，好。兄弟五六个，各进各的门，若是走谁走错，就会笑死人。手套，不是手套，纽扣。对了，好，在下边。哇，你们真的很聪明啊，在下边。这是张伯伯的啊，有面啊、有面没有口。这地方啊，有腿没有手，虽有四只脚，自己不回走。桌子凳子，桌子凳子都算中了。好，到下边，这是丽华的啊。红灯笼绿宝盖，诗人见了酒人爱。花椒，花椒是那个小的，红辣椒，西红柿，西红柿。
红辣椒的后面的盖是绿的，西红柿也是红的。好，再往下边。弃女啊，当然我不应该丢女孩啊，但是这是一个成语。弃女，女孩都不要了。重男轻女啊，算你一个，但是不是，来，重男轻女算一个哈。但是真正有一个更切合的，朱迷你。一掷千金，非女孩子值钱呐、啊！再往下边，千里相逢，谁说的？中了。再往下边，一口吃掉牛尾巴，这是张伯伯的谜语。告。哦。告。对，中了。再往下边。再往下边。喜上眉梢打一个字，是个简体字啊。喜上眉梢，喜上眉梢，好，谁说的？谁说的？哦，李先生好。喜的上边，眉的上边，就正好加起来喜上眉梢啊。皇帝新衣，这是中国皇帝的新衣啊。后面皇帝穿什么衣服？出谜底。龙衣。再下边，身体白又胖，藏在泥工藏。莲藕。发奖。下边，谁说？啊，许杰是这个一想立刻说，再说下边，奶奶我得医治了。孙健，好。我们教会有神迹，阿门。再说下边，后生可畏，打本堂一个弟兄名字。后生可畏，就是朱笔笔，孙有为，对，孙有为中了，哇，你好，孙子有为，后生可畏，阿门。再往下边，身怀六甲，台湾的地名，谁猜的？大肚，对对对，大肚，大肚应该在台中是吗？大肚，好，好，把时间交给王兰姐姐。好，好。哇，拿到红包都很高兴吧？红包里头虽然有一块钱，但是抽奖的，但是更有的是一张单张，希望大家。去到处散发去传福音哈，本来也还有个单口相声是李增光弟兄的，这个相声啊编起来不容易，要有包袱，要有逗哏在里头，所以呢，跟他商量以后呢，决定呢，明年他会把精彩的相声带来，名字叫罪人，意思就是说我认得你了，我这个我们不信主的人，你要去相信自己是罪人，他就说嗯。你怎么知道我是罪人？我一喝酒就醉，是吧？当时那个醉了啊，本来是讲这个主题的，现在今年呢就不做了。下面呢不得了了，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由我们姐妹小组给我们带来的健美操，有请。
现在好了，好吧。Thank you.
我都快说话了。你不管怎么样，姐妹，你没开麦克风，就是认真态度敢给鼓掌。对对对，这个老师说点小众，没有关系哈。因为今年呢很特别，雨很大，雪很大，所以很多节目呢基本上是没怎么经过排练的，特别是他们的节目只练了三次，很不容易，但是把欢乐带给了大家，是不是？是的。就说他们这个认真的程度，穿的衣服，戴的头饰，我希望我们以后的同乐会，从今以后的明年后年同乐会，每一个小组每个出节目的人都要认认真真的做，不管怎么样要把你自己的欢乐带给大家，我觉得这是最主要的，是不是？哎，时间还可以，没不用着急，他四点钟才要呢，但没关系，咱就现在还不到两点，快了哈。下面是有一个口琴独奏，看到了哈，这是我们的罗平香弟兄给我们带来的口琴独奏《梁祝》，这是一个名曲，下面把时间交给他啊。大家知道哈，他跟这个樊姐妹是两口子，夫唱妇随，不对也不对，妇唱夫随应该是这么说，对不对？所以呢，把时间交给他们。其实我们整个的丰收灵粮堂有很多的精彩的节目。哦，对，是了，这个，在这个之前呢，他在准备呢，我们有个特别特别的报告，就是关于我们的家乐小组。我想现在请潘师傅来说一说，比较的准确，而且呢又精彩。看到没有，都是上年纪的，所以六十岁以上的要到我们家乐小组来，我就是家乐小组的啊。大家好，在这边做一个小广告，我们的家乐小组目前是我们教会最大的一个小组，大概已经将近六十人。那个我们三年来都是啊金立颂姐妹啊带领我们这个小组，从今年开始呢，她说她要退休了。那我们也介绍一下，趁这个机会介绍一下我们的新的小组长好吗？美惠是我们啊新的小组长啊，来来到前面来让大家认识一下啊。对，还有肖弟兄啊，是我们今年啊，因为一直是大雪的天气，所以呢家乐小组还没有开始聚会，我相信下一个三月开始我们就有了。我们是在每个月的第一个礼拜三跟第三个礼拜三。那我们特别呢，因为今天这个罗弟兄跟樊姐妹都是家乐小组的组员，他们也代表家乐小组表演节目，所以呢在听罗弟兄的口琴演奏的时候，我们也秀一下我们的家乐小组，谢谢大家。谢谢。在我们家乐小组最大的特点，看不出年龄，像我这样的岁数都看上去像五十多岁，是不是？没错吧？还有的看得比我还年轻，把我吓一跳，你看没有？所以我们的活动很多，还有一分钟啊。在看的同时要分个心，请罗弟兄为我们口琴独奏《梁祝》，谢谢。
我掌声都可以听出来，非常，因为《梁祝》这是一个名曲，也是一个大曲，所以呢，这个谢谢罗弟兄给我们带来的这个曲子哈。最后一个结果还别走，因为你看到没有，那边那个奖品哈，眼巴巴的看着大家的，你别走哈，走了以后就没有了。所以最后一节目呢，我们欢迎不让性小组呢为我们带来一个合唱，《你是如此爱我》，请。好节目趁底哈，所以呢，这个我都说了，从一开始就说了，早走的可就亏了哈。弟兄姊妹好，我们是法拉盛小组，为大家献上这首歌，叫做《你为何如此爱我》。那天是你进入我生命，带给我人生的希望。那天是你安慰我心灵，给我无限的答案。你的话是我生命的粮，我要天天读你的话语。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你的话是我路上的光。在我忧愁痛苦的时候，你的话带给我平安。在我迷茫绝望的时候，你的话带给我希望。你的话充满了真理，照亮这暗昧的世界。你拯救人，脱离了罪恶，我要悔改信从你。在这世界，我感觉孤独，世人都不理睬我，只有你无条件的爱我，只有你完全的爱我。人都不理睬我，只有你无条件接纳我，只有你完全的爱我。你说我们每人都有罪，你为我们被钉在十字架，你的大爱让我惭愧。你为何如此的爱我，你永远是我的救主，我要永远追求你。你永远是我的上帝，我要永远赞美你。写的歌让我
充满了欲望，你叫我们别效法世界，你要我们离弃罪恶，你要我们成为圣洁。你说世界充满了欲望，你叫我们别效法世界，你要我们离弃罪恶，你要我们成为圣洁。你说我们在世上有苦难，你要我们不要忧愁。你对我们说不要惧怕，你说我已胜了世界。神为何如此爱我们，为我们舍命，被钉在十字架上？因为神就是爱，我们要追求我们的主，我们要做圣洁的生活，做神所喜悦的人。阿们。为什么把你放到最后呢？我听说这首歌是你写的，是吗？我只是先随便那个，就是写了歌词，然后写了旋律，然后这个配器是那个美国人专门配的器，哎，对，所以他配器比较好，主要是配器。谢谢你们，谢谢。所以我把他们放到最后，因为它是原创歌曲，这个很重要。谢谢。今天呢，过得还开心吗？开心。因为时间的关系，再加上呢，今年冬天实在是太糟糕，基本上没有排练。那么我也没看过这期节目，所以心中无数，所以这个不好的地方，请大家原谅。总而言之，我们一起度过了一个非常愉快的一个周日的下午，那么所以再一次祝大家新年蒙福，快乐过好每一天。那么下面呢，就把时间不是发奖品抽奖吧，大概是，就交给那个肖牧师哈，别走啊。哎，我请潘牧师师母还有郑牧师来帮忙好吗？也特别谢谢广兰姐妹啊，姜还是老的辣，非常好的这个。节目主持啊，好，我们请郑牧师啊，哎，肖师母举什么奖呢？然后就是什么奖，好吗？1921，盛义华，把人都叫进来，他们可能拿奖票的，对不对？好。我是192。好，周姐啊，好，227，227，227，好，周姐，好，过来领奖来，好。156，来继续。156，034，好，哇，259，117，282，214，哇，中奖哈，206，快跑来领奖好吗？155，256，257，
我们这个大奖在后边啊，所以你要耐心等待。284。284。273。173。173。我们特别谢，特别谢谢那些捐奖的弟兄姐妹，都是他们奉献出来的啊。211。好，他一家的四口人，当然可以组队。3家。哦，三家的，好好好。217。217。217。217。185。185。185。有中哈。276。276。276。哇，一定得奖了哈。242。242。哇。242。那先问一下。260。260。零八九。哇，几乎每人都有奖品，好不好？095。哇。哇，好漂亮。082。082。耐心等待啊。143。022。293。都没有人。对。247。097。哇，已经得了哈。250。哇，这么大的珍珠项链，哇。183。105。哇，天使兵得了。246。030。275。275。065。065。094。094。067。067。146。忍耐到底就必得胜。146。032。032。179。165。079。哎呦，078就差一个。079。051。那个乔贝里。051。051。049。
明年我要准备一个 iPad。零四九。二五二。二五二。零七八。啊！终于等到了。终于等到，是不是要先把零七八等在后面？零七八。哇！零四四，零四四，啊，好，是不可的。零六六，零六六，零一七，零幺七，零六六，零一七，二八零，二八零，二八零，一八一，一八一，一八一。187169269269177177038038302213213107哦，实际就得到了哈。01919号218298218090119啊119090119196他是他们有三个家庭的还在那里。150我中了。不是，这我必须要分享啊！七年了，我主持教会的春晚，我没中过一次，我终于中了。你穿越了，你穿越了。三个一啊，111瑞瑞得了，瑞瑞得，好好。139好，刘十九得了，好。042哎，我自己耶。哇，好。你的是吧？你的是吧？来来。好。你的是。好，048哎，包，零四八，过来，048055230看到了，230哇，终于得了哈！120114245198行。023还有几个？053快点报告好吧。103
三，一二七，一二七，啊，一零三，还有两个啊，还有三个，哦对对，还有对，至少还有十个奖，二三。098140哇，刘世杰就得了，好。182现在才拿奖。182拿小点好了。好，这不叫什么。290好。290120226124152062130华帝华199047277228028228303有吗？073039286184还有两位是吗？184好，最后一个了。200最后一个是绣花的一个针织的手帕。好，请问得奖的举手。我们教会如果有这么多得救的话，肖牧师最高兴了。哈利路亚。现在呢，我们在结束之前的时候呢，我征召弟兄呢啊，立刻呢帮忙把椅子，你们不要动，我请那个匠过来呢，帮他们 set up， 他们四点有 party， 非常紧的时间，好不好？我们起立，我们来接受主的祝福。咱们安静啊！阿爸天父，我们真的心里欢喜快乐。因为你让我们有一个属灵的家，那今天在这个节庆期间，让我们看到弟兄姐妹，无论他们排节目，啊，他们奉献，他们摆上，你都看见。就求主你继续祝福这个教会，在新一年当中，让我们身体康健，我们事业能够成功，教会的服事恩上加恩，地上加力。祝福每个弟兄姐妹，让你的恩典在一个教会里边源源不断。谢谢主，让祷告祝福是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门。对你旁边弟兄说，明年同乐会再见。明年同乐会再见。